Hello， 大家好，我是陈雪。那今天特别想跟大家分享的是一些妆容小技巧。其实我们可以利用手边的小物，就可以完成一些当你不具备很多彩妆品的时候的一些妆容。大家会面对一个问题，就是眼下黑眼圈很重，对不对？那我们可以用口红，但是我不建议大家呢直接用口红，为什么呢？其实口红的颜色，即使是橘色口红和你的一个黑眼圈、青眼圈有一个中和的效果，但它毕竟是口红，它上眼圈的颜色还是比较重的，所以最好用口红中和一下遮瑕膏，再一起使用，效果会更好。你用里边的这个小刷子呢，刷一点口红，然后刷一点遮瑕膏，然后再调一下，从你的泪沟连接黑眼圈的位置，这里。看到没？因为最重的颜色就是在这里，因为指温呢可以融化这部分遮瑕膏，让它和刚才的一个粉底底妆更舒服。那常规的眉笔呢，除了可以画眉之外，还有很多小用处。首先，它可以画出内眼角。那如果我们用眼线液画内眼角呢，会觉得比较生硬，然后这个角呢看起来，如果你画不好的话，拉出很长的一个角度也是比较假的。因为它颜色是比较清淡的，所以画出来的时候呢，淡淡的就一点点修饰，这样的话看起来很真实很自然。另外呢，我还可以用它去加重你的下睫毛，很轻的去画一点点，加重你的下睫毛线。但大家注意呢，画的时候一定要以你的眼下的位置为最重哦，就是这里是可以稍微重一点的，旁边就淡下来。还有呢，如果你觉得自己的口红比较重的话，也可以有小方法，你可以中和刚才使过的这个遮瑕膏，把两个颜色调在一起，画下口红，加一点遮瑕膏，涂抹之后呢，就会发现深色唇膏加上一个肉色的遮瑕膏，马上就会把颜色变浅，看起来颜色更柔和了，对不对？还有一个关于唇部的小秘招，就是呢，我们在涂完一个亮光泽的口红的时候呢，会发现我今天想要哑光的效果，但是可能你单用纸巾吸会觉得可能把所有的油分都吸掉了，颜色也随之都消失了，反倒是没有那种哑光饱和的效果了。那没关系，其实你还可以用单独的眼影或者单独的腮红来把你之前那个油光感的这个唇膏盖一遍，这样子就可以达到这个效果了。看这个颜色怎么样？我自己特别喜欢这种深豆沙亚光色，但是现在手头上如果没有这种哑光口红的话，只要用这个小方法，马上可以达成，你也可以变成美国名媛了。如果你用了很长一段时间的一个腮红刷，发现上面粉很多了，甚至还加了眼灰，就一定要清洗了。那这个时候呢，如果手头上没有专门的清洗剂，你也可以使用婴儿专用的沐浴露啊，然后或者洗发露都可以。你先把刷子呢在水里蘸一下，拿出一个水分拭干，其实一趴就够了，让这个沐浴露充分的蘸满刷子，然后用手揉一下。但是你要记住一个方向这样转，就让这个脏东西这样顺时针出来，这样刷毛也不乱。再挤一下，因为大部分粉都是集中在上半部分的，我们把上半部分一定要洗透，里边的一个灰尘呀，还有一个腮红可能出来，你看到都已经变粉了，特别过瘾啊！我可喜欢洗刷子，但是其实刷子又不能常洗，我觉得一般来说2-3个月洗一次就可以了，一个季度洗一次。平常的时候，因为我们刷子只接触自己的脸嘛，所以呢就不会太脏，要充分的，最好是用流水给它冲干净。今天没办法没有流水，所以我单纯准备了一个小盆，再给它洗净。然后呢，你最好用厨房专用的纸巾来给它在擦拭前，如果没有的话，用餐纸去包住它吸。之后呢，你可以用
做成一个菱形的托，伞形的，把它放在这个阴阳疏松处，把它这儿粘起来，慢慢的等它风干就好了。这个方法呢，可以有效的让毛比较顺的这种方向变干，而是不会呢变得特别散。那这个呢就是洗刷子的小方法，结束了。订阅小红唇 TV 并在视频网站下方留言，每期抽取2位幸运宝宝送口碑面膜1盒，获奖名单会在下期节目公布哦。9月10号到9月15号，小红唇 APP 面膜节大会，谁是大魔王？快来囤货吧！